好。入生之后呢，经常有花友反映自己的杜鹃花呀，发芽发得非常的晚，就算是后期发了芽，它只是在顶端呢触生出非常多的小叶，而且这个叶片非常的小，相比较正常的叶片来说呢，可能小了有四五倍，而且叶片的颜色呢也有一点湿绿，有一点点发黄的迹象。那么出现这种情况呢，主要就是因为这个杜鹃花呀，它感染了这个小叶病。杜鹃花之所以会出现这个小叶病呢，主要是有三点原因。首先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因为缺肥而导致的，而主要就是缺乏氮肥或者是这个微量元素锌而出现这个小叶的现象。那么为了预防这种情况的发生，我们平时在养护的过程中呢，一定要及时用肥，特别是现在开春它恢复生长。那么用肥的话，我一般是用这个促生长型的营养液。这种促生长营养液呢，它不仅含氮量比较高，再加上呢里面还有丰富的这个微量元素钙、铁、锰、锌都有。那么我们只要定期给它追肥，那么植株就不容易出现这个缺肥而导致的小叶了。如果因为缺肥而出现小叶的现象，那么我们就要给它及时补肥了。那么主要是要补一些含氮量比较高，然后呢这个锌元素又不缺失的肥。可以呢给它叶面喷施一点这个园艺氮肥，然后呢再适量的给它补充一点这个微量元素，很快植株就能够恢复正常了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盆土烂根也会导致这个小叶的现象。那么烂根主要还是因为这个盆土的排水透气利水性不好，再加上呢我们平时呢浇水施肥不当，然后导致烂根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平时就一定要注意盆土透气利水性一定要良好，而且呢浇水的话呢一定要注意不能够积水烂根，施肥的浓度也不能过高过浓。第三个原因，就是因为高温闷热再加上通风不良，也会导致这个养护环境不适，植株呢也会出现这个小叶的现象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就一定要注意做好降温措施，保证养护环境的通风透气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平时在养护的过程中，大家避免了这三点，那么杜鹃花呢就不会出现小叶病的现象，叶片呢就能够正常的生长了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